小图，你简直是半汉奸半上瘾了，满身陋习，在同志面前丝毫不克制一下。你跟我的恋人相比，简直差远了。我的恋人是党内重点培养的优秀人才，是延安数一数二的青年文学家，无论是文笔才华还是思想觉悟，又开始了。面对高岩时，陆望舒是一个情感信任但信仰坚定的共产主义者；面对蒋旭之时，他是一个踏实认真的新闻工作者。然而，一旦和你单独相处，他就变成了一个神经质。他会用充满怨气的声音发表对你的不满，然后用虔诚的声音诉说着对另一个人的思念。陆望舒的恋人结婚了，陆望舒潜伏的那一刻起，两人的恋情就已告终。只是我没有让他知道这件事而已。为了更好地开展地下工作，组织希望你跟陆望舒假扮情侣，成为一对名义上的汉奸夫妻。我和陆望舒假扮情侣，不只是假扮，组织更希望你们能成为真正的情侣。你笑什么？新年了，开心。笑得好像哭一样，死气沉沉。有时候我也挺羡慕你的，无论是谁，你都可以用一张苦瓜脸去面对。而我就不行，从小父母就教导我，面对那些对自己很重要的人时，应该时刻揣测对方的想法，变换自己的表情和语气，努力迎合对方，讨好对方。日本人、狗汉奸、上级领导，这些都是对我很重要的人，可他们的想法却各不相同。于是，我也各不相同。真恶心，有时候觉得真恶心。不过还好，再怎么恶心，他也看不到。只要把最好的一面留给那个最重要的人就好。那个荷包就是他送的，抱歉，当时情势所迫，我本来想……他会理解的。我现在是你的未婚妻，对吧？小图，新年快乐！大家好，欢迎你们来参加今天的新年宴会。在此新年之际，我谨代表日本帝国。从武藤的致辞里，你发现了2点与往年不同之处。他的致辞中没有对未来的展望，只有对过去的感谢。参与烟火大会的人明显少了很多。看来中国人也好，日本人也好，都很清楚战争的形势。喂，发什么呆呢？啊，没事儿，肖先生。好，我知道了。武藤找我。你去吧，我在这儿等你。武藤领事，此时帝国逆水行舟，不进则退啊！好了，这件事情我已经另有打算了。请进。武藤领事。啊，萧军，你来的真好。给你介绍一下，这位是冯一贤，冯先生。你不是一直想见见萧图先生吗？这位就是。久仰大名。冯先生，幸会幸会。萧军，冯先生是我的上级吉田大作极力推荐的一位中国人，曾多次执行出生入死的任务，为帝国立下汗马功劳。过奖了，在萧先生面前，我那些事情根本不值一提。毕竟萧先生是才子，
而我是庸人，只有一条命可供帝国驱使。我押上性命的奋斗，不过是与黑暗抗争的一丝火苗，转瞬即逝。而萧先生的寥寥数笔，却能唤醒千千万万国民之思想，这才是闪耀夜空的永恒星光。冯先生过誉了。冯君，我和萧先生还有私事要谈。好的，林氏。萧先生，有机会咱们再聊。萧君，请坐。萧君，抱歉，我已决定让冯一贤接手你在公馆的工作，同时，我也建议你不要继续在亚辉通讯社任职了。战争打到现在，形势已经很明朗了，军事力量的差距不是情报工作可以弥补的。我们对战局的影响力都微乎其微，与其继续正大光明地为帝国工作，不如忍辱偷生，把梦想深埋心底。目前来看，数年甚至数十年的时间内，帝国都很难实现征服中国。你是认为帝国已经输了吗？输赢成败只是一时而已。上一次的世界战争，最后得到的不是和平，而是利益的重新洗牌。我相信这次也一样，一定会有人对洗牌结果不满意。所以对你我而言，重要的不是眼前的情报工作，而是活下去，直到再次开局。只怕以属下的汉奸身份，活不到战争再次开局的那天了。首先，我丝毫不怀疑冯一贤先生对帝国的忠心。其次，就算他做不好这儿的工作，又有什么关系呢？公馆对战局已经没有什么影响力了。冯一贤的表现再怎么出色，也无力影响战争，只会影响自己的命运罢了。萧军，知进知退，才是人生的智者。我们可不要像冯先生那样，一条路摸到黑呀。很多人都开始为自己谋后路，有人隐居山林，有人仓皇外逃，甚至公然叛变，还有的人蠢蠢欲动，寻找机会勾结军统，竟然以兴荣帮为中介，向他们泄露情报，以表爱国之心。我曾犹豫，是否应该清剿兴荣帮，摧毁情报泄露的根源，维护上海的稳定。但现在，萧军，我希望你向兴荣帮示好，适当透露一些情报，以换取军统的信任。事到如今，与其鱼死网破，不如互利共生。前路漫漫，萧军珍重。如果有任何困难，欢迎随时来找我。记住，活下去。书法行色，方寸砚台之中，自有万丈波澜；心外无字，便是万语千言。沈先生只用只言片语，就让望舒看到了书法世界的莫测神奇，也让望舒感受到了自己的浅薄无知。哪里，望舒啊，你的资质在我教过的女学生中是最好的，教导你、指引你的同时，兰青也是心潮澎湃，不能自已呀。望舒，哦，小土，你来了。这位是？快来拜见文坛泰斗，
沈兰清先生。您好，沈先生。你是？我的未婚夫，亚辉通讯社副社长萧图。萧先生。以前兰青无聊的时候，也曾翻阅过亚辉通讯社的报纸，无意中瞥见萧先生的文章。怎么评价好呢？啊，萧某的文章，自然是入不了沈泰斗的眼了。萧先生有没有读过兰青的文章？当然读过。这个问题其实根本没必要问。在文学界，谁没有读过我兰青居士的文章？但让兰青无论如何都不能理解的是，明明是读过一流文章的，怎么仍然会写出那种不入流的东西呢？沈先生，不要对我们要求过高嘛。对您来说，写作是一项伟大的事业，但对于我和萧图而言，写作毕竟只是谋生的手段。王叔，不要贬低你自己。你的资质已经得到了我的认同，我们可以有更深入的交流。如果你真心热爱文学的话，建议你参加兰青居士文学讲堂，接受我的1对1辅导。哎，王叔，我们晚上不是还要去拜访高老师吗？哦，对的对的，沈先生，不好意思啊，我们还有事。好，那兰青先告辞了。百闻不如一见啊！沈先生知道如何去怜惜女人，怪不得有那么多的女子为他心折，而他对每一个女人都能够投入全身心的爱，爱的平等，爱的毫无区别。唉，其实沈先生本身没有什么政治倾向，他只是一个追求爱与和平的文学大家。可惜他的理念被汪精卫利用，成为了政治宣传工具。这位女士，请您重复一遍刚才的讲话。您是？王叔，这位是冯一贤冯先生，武藤领事的贵客。冯先生，这位是我的未婚妻陆往书。陆小姐，趁现在还没忘记，请先重复刚才的讲话。我在说沈兰清先生。您是不是提到了汪精卫主席？我刚才在说汪主席和沈先生。问完了没有？萧先生，您的未婚妻陆小姐刚才说了什么？可以告诉我吗？他说汪主席正着利用沈兰清。陆小姐，您为何要对我撒谎啊？我记错了，抱歉。你哪有什么错？只是把心中所想直接说出来吧。我知道陆小姐是文坛中人，而文人最崇尚的往往是那些不受政治约束的自由思想者，因此在陆小姐心中，沈先生的地位恐怕比汪主席要高得多。冯先生真是对我们文坛了如指掌啊。陆小姐别见外，我既不是汪政府的人，更不是日本人的狗，我也是一个有着自由灵魂的思想者。既然我们都是崇尚自由的思想者，冯先生又何必为难我的未婚妻呢？萧先生护花心切，还真是感人呢。我的一位日本友人给我寄了2瓶上好的日本清酒。萧先生曾在日本留学，又得武藤领事之赏识，冯某非常希望能和您做个朋友。周3上午，不知萧先生可否光临寒舍，我们就来个煮酒论英雄。那萧某恭敬不如从命。太好了，冯某定让内人备好清酒，恭候萧先生的大驾光临。真是扫兴，遇见这么个怪人。好了，时间不早了，我们走吧。武藤志雄萌生退役，而你也已经被当作弃子。冯一贤的邀约却让你警惕起来。这个人有着偏执却精准的情报触觉，所以他接近你的真正目的
是什么？刚才我一时走神，说错了话，真是抱歉。哦，没事。看见我犯错，你一定很开心吧？一直以来都是我在批评你的种种毛病，今天终于让你抓住一次我的把柄了。但是刚才你也有错，明明可以骗过冯一贤的，你就故意给我拆台。小土，你到底是有多讨厌我啊？你这种人内心真阴暗，表面上不露声色，背地里却在算计别人。我们还是不要让老高等太久了，快点走吧。真希望这样的日子赶紧结束。武藤志雄已经在做撤退的打算了，我以后不用再为公馆做事了。一位叫冯一贤的接替了我在公馆的情报工作。哦，冯一贤是谁？冯一贤不是什么好东西。发生了什么事吗？冯一贤是一个情报天才，略带神经质，任何一点蛛丝马迹都可以引起他的怀疑。他会是我们极为危险的敌人。在晚宴上，他邀请我去他家做客。看来冯一贤这个人真的不简单。目前战争局势逐渐明了，如果武藤真的在积极准备撤退，对我们来说绝对是个好消息。但也不能排除烟雾弹的可能，或许他们正在积蓄力量，准备最后的反扑。组织给我们下达的任务就是探取日本人的撤退计划，所以冯一贤此次的邀约显得尤为重要。如果萧图能从冯一贤口中洞悉日本人真正的计划，那么我们就能够事前防备，避免在战争结束前，日本人对黎民百姓造成更大的伤害。我明白了。王叔啊，你做得非常出色，下面就请你参加沈兰清的讲堂，赢取他的信任，打开一条新的情报渠道。王叔，你怎么了？望叔想问您一个问题。你问吧。第2号曾经答应过我，战后会尽快安排我回到延安后方，和我恋人团聚。来，王叔啊，我明白你想尽快回到你恋人身边的心情，但你首先是一名无产阶级战士，我希望你坚强起来，先把工作做好。可是组织答应过我的。之后的事情，陆望舒带着哭腔做汇报，高远以示安慰，你也配合着他们，做出时而严肃、时而感动的表情，但你的思绪早已飘远。潜伏快要结束了，期盼已久的日子终于要到来。之后你该做什么呢？成为一个文学工作者，只是不知有没有报刊杂志愿意刊登你的作品。折腾到这么晚，或者像方老师那样教书育人，你们多注意一下。也不知人们愿不愿意把孩子交到你手里。不管结果如何，很多事情都值得一试，还有很多人都值得一见。小土，你这是干嘛？战争打到现在，也是时候为自己另做打算了。我抓住战争的良机，投靠日本人，以为能够成为亚洲数1数2的报纸大亨。谁知道到了最后，我苦心经营的报社，竟然成了人们唯恐避之不及的烫手山芋。这就是虽逢其主，未逢其时吧。好，你这封辞呈我先收下。当然，如果战局好转的话，欢迎你随时回来。小土啊，
感谢你为亚辉通讯社做出这么多年的贡献。谢谢社长。收云根3个字是给你的接头暗号。最近街头频繁，虽然战争已接近尾声，但你隐隐感觉到上海的地下形势愈发的暗潮汹涌。你要单独见我啊？坐。第2号对我们的战后安排已经下来了。哦，你跟我届时都会迅速撤离到大后方，但第2号希望陆望舒能够在战争后打入国民党内部，继续潜伏。陆望舒可是一直期盼着能在战后回到延安，同他的恋人团聚啊。小图啊，你跟我都明白，陆望舒回到延安，他会面临更残酷的现实。况且，火车刺杀案后，组织就怀疑地下党组织出了内奸。不论这个内奸是谁，战后都不可能退回后方。第2号是在怀疑陆……没有证据之前，还是不要妄加揣测。哎，最近陆望舒在你面前有没有什么异常表现？我并没有发现什么异常。你继续观察陆望舒的表现，如果他是好同志的话，我们绝对不会冤枉他的。我明白了。这个你拿好。这把枪给你防身用，见冯一贤，你要万分小心。知道了。什么东西啊？小图，是属猫的吗？为什么不出声啊？抱歉啊，你刚在看什么呢？哦，没什么，我恋人寄给我的书信。服务员，来杯咖啡。你总能收到你恋人的书信吗？那是当然的，不管工作多么繁忙，他都会定期给我写信。你以为都跟你一样吗？快30岁了，连个惦记你的人都没有。你干嘛？因为我是汉奸吗？你又不是真汉奸，你应该摆正自己的位置。老高很久没有告诉我们第2号的消息了，这很不正常。小图，你对老高怎么看？你比我更早接触到老高，这个问题你问我，不合适吧？我也是在第2号的安排下接触老高的，但我总觉得老高在对我刻意隐瞒什么。想多了吧？但愿吧。真希望战争早点结束，让我早点回到恋人身边。小土，有没有想过，战争结束之后你想做什么？像我们这样的潜伏人员，应该适合当个演员吧？还没演够。来，肖先生。坐。阿秋，快给肖先生上茶。这是爱妻阿秋。你好。他是个哑巴，所以请原谅他无法向您问好。小心，有没有烫伤啊？等等，我去给你拿药啊！来。去擦些药膏吧，莽莽撞撞的，像什么样子？下去吧。肖先生，请坐。不好意思，那人有些莽撞了。福先生，这是刚才尊夫人递给我的纸条。这是你的家务事，肖某不便插手。让肖先生见笑了，多谢肖先生没有欺瞒冯某。肖先生，谈正事之前，让我们相互加强一下了解，如何？冯某没什么秘密，您对我哪方面感兴趣，尽管问吧。冯某在一次潜伏任务中，由于不熟方言，差点被当地的游击队长识破，幸好被当时一位善良的村妇出言相救，冯某
才逃过一劫。而这名村妇就是阿秋。当游击队被吉田大佐歼灭后，阿秋本要被押去做慰安妇的。危难之中，是我请求大佐将他赏赐给我，才躲过了慰安妇的命运。可以说是冯某赋予了阿秋第2次生命。啊，那他哑巴是因为……我割了他的舌头。经历过地狱的人，会更加渴望生活的安逸。可惜啊，现在的他带给我的乐趣越来越少了。冯家祖上只是个卖烧饼的，为了不辜负父母的期望，我尽心尽力经营镇上的烧饼铺。我也曾扪心自问，这就是我的事业吗？这就是我一生要专注的事情吗？日本人打来的时候，乡亲们流离失所，悲愤交加，但是冯某却越来越激动。我意识到，我有能力去追求别的东西，我的人生可以更精彩的。原来冯先生还有这样的故事。正巧附近山上聚集了一批土匪，拒不投降。冯某带上一车面粉上山，成了土匪的厨子。摸清地形后，下山将地图交给日本人。皇军2天就剿灭了土匪。冯某呢，也因此得到了吉田大佐的赏识。冯某是成功者。同样的问题去问不同的人，你也会得到不同的答案。如果您去问一个所谓的爱国志士，他会告诉您，冯某杀了多少中国人，出卖了多少同胞，制造了多少惨剧。如果你去问吉田长官的话，他会告诉你，冯某如何为饥荒中的百姓派送粮食，如何向儿童传授东亚共荣理念以及大和魂精神。爱的教育就是冯某的贡献。许多人永远只看事物的表面，冯先生所说的话，萧某也略有体会。吉田长官把我派到武藤领事身边，希望我尽力辅佐武藤领事，为天皇效力。只是战争打到现在，已经局势明了，日本人不知道还能撑多久，许多人都开始为自己谋后路了，所以冯某也犹豫了。哦，我是该沿着原来的路继续走下去，还是应该像某些人那样另谋他路呢？我不知道答案，所以冯某非常想和萧先生聊聊。萧某已不在公馆做事，恐不能替冯先生分忧啊。哎，萧先生想到哪里去了？冯某只是想和萧先生做朋友而已。冯某对萧先生已经毫无保留，也希望萧先生能真诚相待。来，冯先生啊，说实话，冯某对萧先生的过去也颇为好奇。萧先生可否替冯某解答呢？请说。听说学生时期您经常参加抗日救亡运动啊？萧某当时年轻不懂事，喜欢跟风。很好啊，您不用向我解释，不管当初是真心为国还是顺应潮流，都无所谓。重要的是，您没有说谎。萧先生亲手打死昔日老师方汉洲的英勇壮举，实在令冯某佩服。冯某敬您一杯。来，我想请问萧先生，方汉洲的地下党身份是您告发的吗？啊，不是我，是领事从别处获得的情报。谢谢萧先生告诉我实情。冯某不知道萧先生打死老师之后是何心情，也不敢揣测您对武藤领事的感情。不过，还是请您郑重回答我的第3个问题。萧先生，您是不是早就背叛了武藤领事？您不说话就是默认了。那么，请告诉我，您是如何背叛武藤领事的？
为了活命，我加入了兴荣帮。唉，汉奸不好当啊。不过据我所知，您非但向兴荣帮卖了武藤公馆的情报，还卖了武藤领事女儿的信息，这可就有些不地道了。也许在您心底，这是一个小小的报复。看来冯先生早有准备啊。武藤这个人很深，如果我是萧先生，也会在适当的时候欺骗的。让我问您最后一个问题：您到底是不是地下党？开什么玩笑？当然不是。冯先生是在怀疑萧某吗？哎，那要不要在武藤领事面前，咱们把话说清楚？萧先生不必动怒，冯某并不是怀疑你，而是冯某想在萧先生这里找到答案。答案？对。这些年来啊，虽然冯某得到了皇军的认同，但那也仅限于工作成绩。在皇军眼中，冯某仍是流着不同民族血液的人。冯某一直很孤独，孤独让我思考，思考让我迷茫，直到遇到了萧先生，就像见到了镜中的我。所以冯某很想知道，萧先生到底打算怎么做？是帮助地下分子，还是日本人？不论萧先生怎么打算，冯某愿意跟随萧先生的脚步，走到最后。萧某何德何能，竟然让冯先生如此信任？哎，冯某不才，但还是有些识人的眼光的。我不打算让你冒险。明天上午，我还在这里等萧先生。届时，我会让萧先生看到我的诚意。什么诚意？武藤的头颅就是我的诚意。您看到冯某也无路可退，或许就会相信冯某了。胡言乱语！明天我不会再来了。哼！哎，萧先生，请留步。像萧先生这样对皇军忠心不二的人，又怎么会经不起冯某的试探？试探？你知不知道，刚才你说的每一句话都可以给我招来杀身之祸。是在下唐突了。不过萧先生放心啊，您对皇军忠心不二，冯某也定当奉陪到底。哎，今天中午在下请萧先生吃饭，算是给萧先生赔罪，如何？啊，来喝茶啊。萧先生，您刚才问了我问题，不想听听答案吗？日军将在上海布置重兵，实行玉碎战。萧先生，为了这场玉碎战，我们必须维护情报安全。冯先生的计划是？卫兵，把人带上来。是。